欢迎收看99来洗车，咱到底来洗车。今天其实不是今天啊，今天跟柏油铁粉那个是同一天啊。我要换了一件衣服，让你看起来比较不一样。前几天我跟我老婆去逛大创，然后我就想说，大创里面很多怪给西，有没有什么东西我们拿来洗车可以派得上用场？然后我就逛了整个大创，然后就买了一些东西。首先是这个，它有点像是无指手套的那个感觉。它这个是拿来给人家擦干头发用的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如果拿来洗铝圈或是洗一些缝缝的话，应该是蛮好用的。那它材质也是蛮柔软的，看起来是超细纤维没有错。那第二个是这个它标榜是可以双面使用的，就是你一面用完之后，另外一面这边也是可以做使用的。那另外还有这一支海绵刷，当然不是拿来洗车啊，直接洗那个轮拱里面，等一下看一下好不好用。首先我们来试看看这个无指手套，虽然我的轮圈造型没有说太难洗啊，但是也没有好洗到哪里去。用看看这个手套，看可不可以加快作业速度，深入一些平常洗不到的地方。那我先刷洗轮毂的内部。来咯，它有点单薄。重点是里面这边哦，蛮好用的诶，蛮好用的。它在摸那个里面那些你平常刷子刷不到的地方啊，或者是手套摸不到的地方，有没有看到？这是平常刷不到的地方，你用手伸进去，就可以去摸到那些脏污，或者是像这个门把啊，你如果洗车手套摸不进去的，哦，这个就还蛮方便去清洗的。你戴着这个手套喷药水也没有什么问题，就是还蛮顺手的。那也可以直接拿轮毂刷，也不会碍手碍脚的，甚至拿细节刷都可以。只是它一直会一直跑出来，比较麻烦，要一直拉好。再来，我们来试这一支海绵的刷柄。可以看一下我们车子轮毂内侧，其实如果有下过雨，都很脏。那我自己是还蛮在意这个地方的，其实可以的话，我都尽量把它洗干净。那我们就用这一支来试看看。那一样是刚刚刷轮圈的那一桶水，因为这个地方不怕刮伤，所以你有一些泥沙在里面也没有关系啊，直接用这一桶水，剩下的这一桶水下去刷就好了。还蛮不错的，因为它很轻，蛮轻巧的，而且也蛮好控制的。因为我平常都是用这一支啊，那它比较重一点，但是它毛毛的，可以刷一些比较细部的地方。那这个它就比较平，那操作起来也是蛮顺手的。那其实这种地方你也可以用我刚刷轮圈的那一支轮毂刷，也都是可以刷这个里面。最后来试看看这个双面的手套，那它来的时候是这样子，它这一面是比较粗的，我们先把它翻过来，先翻到这一面，两面都是纤维布的。然后要洗车子下半部的时候，我们把它转回来，一样用超细纤维布这一面。那虽然我都跟大家说洗车用2个手套2桶水，
但其实我自己在洗车的时候，大部分的时间我都是一个手套一桶水，因为你2桶水2个手套实在是太累了。那车子没有很脏的情况下，一个手套1桶水其实就可以了。最后我们来发表一下心得。首先是这个无指手套，我觉得还蛮好用的，就是它可以深入一些你平常洗车手套或是刷子摸不到的地方，而且它戴起来蛮合手的，不会有碍手碍脚的感觉。那再来这一支刷子，它确实可以把你的轮毂里面刷得蛮干净的，但是我还是觉得这种刷子刷得比较干净，但是它比较厚。如果你的避震器有降到剩2指幅、3指幅的话，那这个可能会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，因为这个毛比较长，它比较难伸进去。那或者是你用这个轮毂刷去刷那个轮拱的地方，其实都也蛮好用的，那就看你自己取舍。那最后这个双面的手套不建议入手，太单薄了，它操作性就没什么操作性，太单薄了，不是很顺手，所以这个就拿来洗摩托车应该是可以。但是大创的另外一款海绵，这个我就觉得还蛮好用的，尤其你在操作 rinseless wash 的时候，因为它还蛮好清洗的哦，所以你如果用2桶水在操作 rinseless wash 的话，这个操作起来清洗会比较方便一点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洗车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我是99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